突然留一个红色的，不用说，那你把它放回去啊。这样就拿来拿去一起。你不如直接去跟他们要。好吃吗？元素种植。扑通，有人丢水沟。开台了吗？要来开台。你有看到我的妆？很黏呢，我头发被黏住。看到我血管吗？帅吧？这裙子是假的。没错，裙子是假的，还是这样也可以。我们现在现场的冰淇淋机因为制作需要时间，如果你先拿冰淇淋券，也可以在今天晚上8点前随时前来兑换哦。哦，天气超好的，大家如果要出来玩的话，今天可以赶快出来玩。今天不是主持人，觉得非常的开心，只要在那边耍废就。今天又是一日冗员哦。没错，就是你，但是不需要我也没有关系，就是随便一个工作人员来都可以。我起得好糗哦，洗冰淇淋也太难了吧？哎，你刚吃了吗？是不是不想吃我鸡的？我想多鸡子给你吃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啊，不用勉强，没有关系啊。不，不会勉强。对不起，我用手了。给你。谢谢。那只要跟我们僵尸合照打卡上传到你的，不管是 FB 或是 IG 的话，假手。证明给我们的工作人员看，就可以获得一次摸奖的机会。对，现场的活动非常的多。那弟弟，你是因为姐姐长得很漂亮，所以举手的吗？那请问一下，你是为什么想要举手上来？想要得到什么？你想玩游戏哦？哦，你可能还要再等10年呢。不是，我们这个游戏分级啊。但他是想跟你玩僵尸拳。哦，漂亮，来喽！你会？那这样你就不想玩了吗？不会吧？你能跟姐姐玩？勉强点头一下。好，你要喊出来哦。僵尸的僵尸菜，僵尸的，没错。好，掌声鼓励鼓励。直接让你来抽，好不好？有没有？你是不是觉得姐姐突然变得很漂亮？哇，完全无视哎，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完全无视哦。谢谢你的参与啊，谢谢。上来，你要不要跟漂亮姐姐拍照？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赶快回去。我好伤心哦，哭啊！我的年龄层 T 还没到那么小，市场还没到。对，现在开始这一场。规定一定要跟我拍照，不能没问题，不能说不要。等下不要就没有冰淇淋了。就不要抽奖啊，没有关系啊，不要拍照啊。你几岁？因为他家长大嘞。4岁，我多你一点点而已。你会剪刀石头布吗？来，我们练习一次，剪刀石头布。太强了，3战2胜。那我们再一次，顺怎么样？好，剪刀石头布。哦，1比1咯，紧张喽，妹妹，我们现在1比1哦。你想要出什么？跟姐姐讲。你想要出什么？他想要出冰淇淋。他想要出冰淇淋，酷酷的谐音梗。那我跟你说，我要出剪刀。好，他想出布。你想出布是不是？我不信。你出布对不对？答应我。哦，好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呀，你竟然看得出了！妈妈说，越漂亮的女生越不要相信她。你以后应该也是漂亮的女生哦。就是好，让自己掌声鼓励。耶，开始冰淇淋了。来，妹妹，你穿吹风机，吹风。吹风机。娜娜，你怎么在这？好，然后我们会那个剪刀石头布吗？
会吗？好，有一点小害羞哦。那我们一次就好了，好，一次就好了。是不是我长得太可怕？对，我长得太可怕了。好，是我要逼近你，我逼近你喽，我逼近你喽。来，剪刀石头布，什么？一击必杀。一击必杀。好，可以抽一个球球。哇，哦，这个是什么？红色 B， 那我们抽到的是我们 MSI 赞助的保温杯。哇，恭喜！我们可以一起拍照吗？哇，那笑得好灿烂哦，我看很开心哎。那我可以在你旁边跟你拍照吗？还是你不需要我？不需要。哦，对不起。好哎，谢谢。那我旁边可以换冰淇淋哦，拜拜。哇，拜拜。哎，他眼中只有保温杯，他只想吃冰淇淋。他想说店长。最好可以拿第1名，然后另外2个2、3名也没关系。对。啊，现在什么地方？完蛋，我出大事！完蛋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不是出大事了，是不是？哇，好挤，很挤呢，老哥。聊天是说您的观战死神已上线。您的梅杜莎已上线，最后一个弯了，这个还能起舞吗？啊，怎么办？好像我刚没看错，好像是第5哎。哦，第5名。哦，差一分，耶！没了。聊天是说，原来这边在看，难怪会输。哭啊！为什么差1分？哦呀，这样没了吗？应该还有吧？聊天室有没有那个总赛制？赶快出来解救一下现在尴尬的氛围，好不好？豹哥下周比赛时间还有嘛？下周还有啦，团体赛26号，个人赛是30号。对，还有30号。所以还能起舞嘛，对不对？和30号的时候，不知道你的时速满了没？我他妈就开台看操，我就开台看，唯一没晋级哈 ，LSB 只有豹哥没晋级，其他老哥都晋级了，是不是？干你老师，图奇的 APP， 它镜头不能放大，它真的不能放大太夸张了吧，图奇。那这个是什么？实况管理工具，编辑资讯。我要编辑资讯干嘛？我要放大镜头，没救了，图奇。